慢生活，快娱乐，欢迎来到快点娱乐。12月20日，男星洛达华在个人短视频台上晒出了自己和女儿同框的一则视频。在这个视频段之中，洛达华坐在一张黑色桌子前，他的19岁女儿洛欣妍慢慢地从后边渡不过来，站在爸爸的后面。小女孩眼睛滴溜滴溜地转，十分的精灵可爱。在视频的末尾，洛达华还放了一张他们父女俩多年前的合照。在这张照片之中，洛欣妍坐在赤膊的洛达华肩头，显得很是温馨。这个视频发出后获得了20多万点赞，有网友评论女儿好像爸爸好漂亮，也有网友意外于洛达华没有变老，和年轻时候一样，还有网友追忆洛达华曾经演过的经典角色。据悉，洛达华在早些年是许多电视剧中观众眼中的熟悉面孔，但他一开始并不是演员，而是一个售货员。机缘巧合之下，他进入了亚视，但洛达华真正出名却是在转投 TVB 之后。在无线电视台期间，他拍摄了《驼枪师姐》系列以及陈小春版的《鹿鼎记》等经典港剧。2006年之后，洛达华就开始北上拍戏。虽然不作品不及先前受欢迎，但是他还是陆续有接到不少片约。最近他常住在横店，有网友之前就曾经在片场偶遇了穿着一身戏服的洛达华，并且合照。洛达华本人也有晒出一些拍戏的日常。在拍戏之前，他要做好功课，比如在厚厚的剧本上记录要点。而且因为此时并非洛达华的戏份，有时夜里还要在片场等候，所以他也有抱怨了一句，拍戏真的很累。看来演员也是个不容易做的职业。在拍戏之余，洛达华主要是拍了一些短视频情景剧作为副业的同时，也展现了他的演技。有一则短视频之中，他扮演了在路见不平的大叔，教训旁边骚扰女孩的两个男人，气场全开。洛达华的妻子卢燕和女儿洛欣妍也偶尔也会在他的镜头之中出现。一家三口曾经统穿红色系家庭装来了一段说唱，其中一头利落短发的卢燕肤白貌美，气质姣好。作为主角的洛欣妍面对镜头做出手势舞，显得落落大方。洛欣妍小小年纪多才多艺，她不仅会做跳手势舞，还会跳真正的舞蹈。在某综艺节目之中做嘉宾时，他就曾经教女星郑爽跳舞。虽然目前曝光度不低，但是洛达华女儿洛欣妍目前还是学生的身份。有港媒爆料，英文名的 Nato 的洛欣妍今年顺利从1年30万贵族中学毕业，并升入名校。新版《鹿鼎记》开播都为网友们吐槽不断，翻出陈小春版，很多人物形象都不如前。比如方怡曾经深爱的师兄刘一舟，在98年之中是由洛达华所扮演的，人物主要的形象就是外强中干，但是洛达华的表演毫不做作，看起来就是那个内心胆小的刘一舟。洛达华的家境并不富裕，家中一个14个兄弟姐妹，他排行第10，小小年纪就要出去打工，减轻家人的负担。中学毕业之后，在姐姐的介绍之下，在一家卖相机的店铺里面当销售，干了一年，洛达华觉得这份工作并不适合自己，所以决定辞职。一次偶然的机会，他在报纸上看到立的议员训练班的招生广告，于是出于试一试的心态，他报名参加了第二期。同期的还有尹天照、汤品昌、吕廷烨、宗阳以及高先明等等。上训练班是没有任何的薪资的，洛达华还得自己抽时间打工挣钱，白天去酒店当保安，晚上去上课。在亚视的10年里，他演过不少剧集，甚至还当过男婴，却依旧没火。他不忍亚视混乱的管理，约满之后选择离开，前往马来西亚发展了一段时间。等他再一次回港的时候， TVB 向他抛出了橄榄枝。从御用尖角到许多人童年阴影，经历过了在亚视和马来西亚的演技沉淀，洛达华在无限多部剧集之中都有亮眼的表现。难兄难弟、驼枪师姐2、驼枪师姐3、倚天屠龙记、天子寻龙、谈判专家等等。这其中最值得是拿出来说的角色，自然是驼枪师姐之中由他饰演的双重人格的患者，时而是胆小懦弱的鲍国平，时而是凶狠歹毒的温蒙城。而且在行凶的时候，他戴上渔风帽，化身出租车判官，到处惩罚行为不检的女子。连主角之一的陈三元也惨遭他的毒手，这对当时还年少的我的幼小心灵也
造成了不小的冲击。那个狰狞的笑容成为了多少人挥之不去的噩梦。就算十几年后你在街上看到他，你都忍不住想要报警。由于这个角色塑造的太为成功，尽管第二部他已经被抓，第三部依然还有他的戏份。他利用圣经指挥教唆郭景安杀人。时至今日，报国平安依然是刑侦港片之中经典中的经典。当年35岁的骆达华凭借着这个角色攀上了事业的高峰，可惜还是得不到 TVB 的重用，无限开始栽培新一代的吴晓生。众神又有一些欧阳震华等人牢牢的占据，骆达华逐渐被边缘化处理。为了谋求更好的发展，2004年骆达华和 TVB 解除了合约，只身一人来到内地工作，成为了上海女婿。女儿欣慰十足，骆达华用了5年的时间才慢慢的在内地影视圈打开市场，很多内地电影电视剧也都有他的身影。他的心态摆得很正，如果自己天生没有当主角大红的命，那就踏踏实实的做好本分工作。当香港那边有合适的电影，他也会内地香港两边跑，不放过任何一个能够出演的机会。除了拍戏，四处商演走穴搞副业，迅速的为他积攒了不少的本钱。后来他在内地是拥有了自己的工作室，事业上顺风顺水，爱情也是幸福美满。妻子卢燕是一名中国内地演员，两个人也是在拍电影的时候认识的，认识没有多久就开始迅速的恋爱。结婚之后的骆达华成为了上海的女婿，定居上海，不久之后便有了两个人的爱情结晶。女儿骆心妍，女儿遗传了父母的优良基因，五官精致，初恋感十足，一双大长腿十分的吸睛。骆达华从小就会对女儿实行富养的政策，就读于上海有名的国际学校，才艺技能全面发展，古筝、篮球、B-box 都有涉猎。中学毕业的他就已经收到了2间英国著名学府伦敦大学学院以及伦敦政治经济学院向他提供学位，妥妥的学霸。短视频的兴起让骆达华经常会带着女儿出镜，网友也指称说女儿的长相像是韩女团少女时代的林允儿，称她有初恋脸。童年阴影骆达华转身一变变成了国民岳父，不知道女儿有没有看过他爸爸的成名作，也会不会留下童年阴影。据称骆心妍有意进入娱乐圈发展，他和同住上海的郑爽还是好朋友。骆达华表示不反对女儿入行，但是前提是要先完成学业。娱乐圈很是复杂，多少人都是有点成绩就膨胀，多少人也是昙花一现然后泯然众人，但是不管星途如何，只要肯努力踏实肯干，总有一天会有成绩的。十分佩服香港艺人对自身的清晰认知，虽然高峰上不成，但是能让女儿妻子过得顺境也值得去奋斗。演好一个角色其实不难，难的是一辈子演好丈夫好父亲这个角色。骆达华北上拍戏20年来就有了聪明漂亮的学霸女儿，也会有贤惠的老婆，即使他的事业如今并不如 TVB 时辉煌，但是也是堪称人生赢家了。